高处一念慈悲，四骨肉皆心血泪。小居士，你我相识一场也是难得，不如再帮我一回，将猴头留下，我好与师父交差。一只破，你的路断了。大喜！又不是三姐姐你成亲，这么着急做什么？叫你编排我，今天我就收拾收拾你。哎呀，好姐姐，就饶了我吧。来了来了，向南瓜来了。我来迟了，妹妹们久等。我当母亲日思夜想的，是个什么俊俏郎君，怎么生的这般憨丑？嘴脸是有些阿脏，不过母亲喜欢就好。丑是丑。 可是费了姥姥劲儿啊！哼，二姐姐真是勤俭啊，捉到好东西，也不先让妹妹们尝尝。母亲心心念念要嫁人，少了咱们都没好果子吃。嫁了她又有什么用？ 是母亲修炼用的精元，我们呐，别操那没用的心。姐姐，人我就交给你，一路辛苦了。你就当心疼心疼母亲，也是我们做儿女的尽一次本分。 有些事情不看对错美丑，更不论强弱输赢，都是机缘巧线编织的宿命。姐姐，不曾见母亲用过的情，自然也参不透她今日的痴心。师伯那边，走一步看一步吧。借来的福分，能多享一日。 也是好的，你随我来。前面便是母亲的兰房了，这里有几句话要叮嘱你。母亲平日里都是好的，唯有吃饭时只爱独享，千万别去沾惹她。还有，别细看她的脸，尤其是眼睛。姐姐，不能再耽搁了。我的话，你可要细细记住了。快去，别误了时辰。 哥哥，你让妾身等得好苦啊！我在许多奇怪的梦里见过你们，你们因缘际会走到一起，怀着各不相同的目的。你欲乘前人未竟之业修功德圆满，你执着后世传颂之名，求位列仙班。你 想跳出三界之外，图个清净自在。还有你无所挂碍，吃顿饱饭便善哉善哉。可我早就看穿了你们，满嘴的情怀大义，一心的世俗名利，唱什么命不由天，却笃信自己 才是天命之选，可悲的取经人呐、啊！只要心中还有放不下的偶像，终有一天，他将化为修行路上无解的业障。小居士，你尖嘴缩腮，鸡首面黄，一副痨病鬼模样，莫不是也中了虫毒？这谷内生有一种异虫，名螳螂，生食其卵，可功力大增。只是那幼虫一旦孵化，便将五脏六腑啃食殆尽，空留一具不死的躯壳。 我这些师兄师弟，个个都不信邪，贪功冒进，见着便吃。如今多半药石无医了。小居士，你若有心，便带我了结他们。同门一场，我下不去手。 正是他，这般妖物诡状异形，我得带回观内好生琢磨一番。 小居士，你我相识一场也是难得，不如再帮我一回，将猴头留下，我好与师父交差。 开心换头，野马跳涧，野马跳涧，引开，散。 正好，正好，有你来做我蜕变飞升的头粉血石，再好不过。这些凡夫俗子不自量力，此番下场都是咎由自取。 你不一样，这天地间的毒物，轻易要不了你的性命。这东西好生收着，善加运用，妙处无穷。快去救他吧，困在那里，想必生不如死。从小看他长大。 我下不去手。魏王人来此祭悼亡夫，你莫怪罪。走走，别碍着我喝闷酒。看你那副痨病鬼的模样，爷也甩两钩子，你就死了，留着性命不好吗？大胆！你这毛怪，我一语放你！ 定要与我为难，自寻死路。又这么迟啊！东西放下，赶紧回去下崽儿，下回再送。掌握了大王练功的进度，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送进去。那老瓜怂没来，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管他娘的，老子先尝两口！这些年未得相见，你竟被他们害成了这副模样。不过是几缕天上垂下的丝线，连他通向何处，是福是祸也不知道。为何都争着往上爬呢？ Some tosser has got me trapped in this rock with it. Even the rocks on the ridge have come to life. In that cave, there's a rock Gwylurskin. Oh, the secret I bet. Should he uncover the reason, I shall find my way out. Rocks turning into quays. 'Tis no small matter. There are a gullible one. I finally got my hand on the treasure. Hey, why are you still here, eh? You ain't expecting this back, are you? Shameful. Be gone, you greedy and imp wretch. Get lost, you disgrace. Get lost, you disgrace. Why bother, you dark one? You haven't got a chance against me. You gotta go after an old geezer like myself. Think you're something, eh? Save the grand standard for the true big deal around here. Why you gotta go after an old geezer like myself? Think you're something, eh? Save the grand standard for the true big deal around here. Streams into sands thou flee, resonant waves profound, pulsing through the ground, evade... 真的心如止水，清静无为。你看看，这大风大雪的还要这么拼命，一定也是为了那个玩意儿。你来之前，我算过一卦，你猜猜写的是啥？动不如静，有财无命。 既要送死，也不拦你。小西天土地在此恭迎天命人。记得盂兰会上，世尊说过，众生之苦多因不守纪律，放情纵欲。要我说，放屁！们一定都听过关于他的故事。有人说，他帮唐僧取到了真经，封了斗战胜佛，从此留在了灵山。也有人说， 那个成佛的根本不是他，真正的他早就死在了西行路上。还有人说，西游从来都没有发生过，他只不过是说书人杜撰的一只猴子。 咱们两个被灵虚真人拿去下酒。大哥，山门口那边好像传来些响动。别疑神疑鬼的，我大哥在这儿把守，哪个不识相的会来找死啊？那些狼崽子看不见，别以为就能过了老子这关。 又是只猴子，施主不如放下棍棒，也同我学点佛法，如何？妖精，再往前走，可要万万小心！哎，小猴子，来这边。哎，这儿这儿，看这儿。小神是黑风山的土地，在此候你多时了。笑，真笑。哎，再往前走，就是观音禅院，当年也是香火鼎盛啊。哎，只可惜，哎，那场大火哟。嗨，后来啊，这禅院又被重建了。哎，可人心若是烧没了，修好一座破庙。 又有什么用呢？啊啊！小老儿先走一步，等你过了前面的栈道，咱们自会再见。那厮是黑风怪的道友，自称灵虚子。以你现在的道行，糟了！小猴子，快逃，还来得及！你若进了这道门，便回不了头啦！ Thanks for watching. Like and subscribe for more updates.